在观里就是成沙世界一切诸佛，这一切佛它是在赞叹咱们的本师释迦牟尼佛呀。四维上下，东南西北称为四维啊，上下这个就是所谓中国是六合之内，这是一个六合嘛，四方有上有下，不就六方了吗？那么四个角就包括在里头，就不用说十方了，六方。所以在这个秦译的这个阿弥陀经，就是六方佛，六方就够了。实在印度文是十方，玄奘翻译的就是十方，那四个角，鸠摩罗什省掉了，六方够了，六方够了。所以夏老师汇集也是保持了六方，没有十方，但是把慈悲加油令心不乱这一件事儿我记来了。四维上下称赞本师，称赞咱们的本师释迦牟尼佛。称赞什么呢？称赞本师在这个一切世间呐、在这样的这个世间里头这种种的世间呢，一切的世间来说，这个异行难信之法呀，来说这个难信，这个难信是一切世间都难信的法呀。不光人信不及，天比我们聪明的多呀，他也信不及啊。高的天也信不及啊，色界天、无色界天呐、一切世间难信的法啊。释迦牟尼佛劝诸有情至心信受啊。这个四维上下称赞本师说这个法，这是这个佛印顶礼的这第一点。第二点，自己这个十方的佛都在劝一切有情要至今信受啊。这是难信的法呀，佛十方佛都在那帮助就劝导众生啊，你们要好好的信受对于释迦牟尼佛所说，要至心至诚的心呐、来相信来接受相信释迦牟尼佛所说而且这十方的佛都在护念十方的念佛众生，所以我们在念佛，我们是不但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在护念我们，你是他的好学生阿弥陀佛在护念你，因为你想去你要去求学十方佛都在护念你这个十方佛都在护念十方的念佛众生就是你这个真正发心念佛的人，你得到十方佛的护念使得你能够成功能够往生净土所以这样的诸佛所以就是遍满于恒沙世界，我们在遍离恒河沙那么多世界的一切的佛这就广了我们这样理他和我们的关系如此，他称赞我们的本师，劝大家好好接受本师的教导，而且护念一切的念佛的众生所以这种我们在礼拜在恭敬佛，这是在拜佛，这是功德你知道这个佛的功德增加咱们的信心我们不是孤立的我们不要跟着现在看，所以有很多人都觉得我在参加一个地方说人非常多，炮场非常盛这个师傅非常有名气很热闹，天天在有建筑什么这个锣鼓喧天的这个香烟缭绕这没关系没关系，你真正的用功去修你这次是清净，你这个才是十方之佛的所护念所以我们所会的是这个山林中的佛法，不是要求城市的佛法的那个热闹所以自古以来这个山林中的佛法和城市的佛法都不一样一个就是要广泛的结缘热闹一个就是清净真修这两个不可得见
不可得见的，大家要知道啊。你要去忙乱之后，那都种种。你要忙乱了之后，正果法师有一句话，这个是也是，说你认识一个人，他就在你的脖子上挂一根绳，挂了一个绳之后，他不定什么时候才揪一下。你也不知道他，不知道什么的高兴，这个有了绳，他也揪你一下。你挂太多了，这个再揪我一下，那个再揪一下，老大夫有人揪你，你就麻烦了啊。所以说啊。所以说现在我觉得要不避免这个热闹，这个老揪一下，但是我们互相啊，为了说净土法门，为了巩固大家的信心，宣传正法啊，这个就是再辛苦也是应该做的，我这个要分开啊，这个要分开，这些事不是被揪，是我主动的啊，尽量避免被人揪，所以不愿意被人拉着鼻子走。我也有我的计划，反正这一切是和我计划，是在我计划相合，我尽力去做。因为年岁有限了，这跟我这个计划不合，我尽量避免了。啊，不能舍己寻人呐、啊，能够做就是那个力量也是不多，我们只能是踏踏实实的做几件对于佛法、对于众生有益处的事情。所以大家用大家护持，希望能做的事做成。啊，每一件事做成是不简单的啊，都是好多好多障碍啊。